AI 说是哮喘，开雾化药就行。3岁男童咳嗽，妈妈拒做胸片，2天后拖成重症肺炎。据都市快报，3岁的杨洋有支气管哮喘的老毛病。前段时间，杨洋又开始断断续续咳嗽。杨洋妈妈觉得孩子又是哮喘的老毛病犯了，于是把症状逐条输入 AI 寻求解决方案。短短几秒过后 ，AI 快速给出了诊断结论：支气管哮喘急性发作，同步建议雾化及哮喘相关药物治疗，并提示症状缓解后可继续观察。杨洋妈妈于是带着杨洋来到浙江省中医院儿科门诊，打算配点雾化药回家做。李兰主任当即拿出听诊器听诊后，告诉家长，孩子肺里已经听到明显的失落音，这是肺炎的信号，建议带孩子做个胸片检查一下。可当时杨洋妈妈笃定孩子就是哮喘。哎呀，孩子的情况我知道的 ，AI 上也说得很清楚，你给我们开个雾化药就行了。杨洋回家做了2天雾化，病情并没有缓解，反而出现发热、呼吸急促费力。胸部 CT 和血液相关检查显示，杨洋的双肺出现大面积炎症病灶，确诊为偏肺病毒肺炎，同时还叠加了细菌感染，炎症指标明显升高，紧急住进了儿科病房。李兰表示 ，AI 大多单一给出普通的方药，多层次复合辩证逻辑是当前 AI 无法掌握的。